今发是鸿雁鸟，更与善知识受无相山皈依戒。善知识，皈依觉两足尊，皈依正一欲尊，皈依敬众中尊。从今日起称觉为师，更不皈依邪魔外道，依至信三宝，常至正明。劝善知识皈依至信三宝，佛者觉也，法者正也，身者净也。至心皈依觉，邪迷不生，少欲知足，能离财色，明两足尊。至心皈依正，惦念无邪见，以无邪见故，即无人我共高贪爱执着，名离欲尊。至心皈依净，一切尘劳爱欲境界，至信皆不染浊，名众中尊。若修此行，是至皈依。凡夫不会，从日至夜受三皈戒。若言皈依佛，佛在何处？若不见佛，凭何所归？言却成妄，善知识，各自观察，莫错用心。经文分明言，至皈依佛，不言皈依他佛，至佛不归，无所依处。经济至物，各须皈依，至心三宝，内调心性，外敬他人，是至皈依也。善知识，即皈依至三宝境，各个至心。古语说一体三身至信佛，令汝等见三身了然至悟至信，总随我道。于至舍身皈依清净法身佛，于至舍身皈依圆满报身佛，于至舍身皈依千百亿化身佛。善知识，舍身是舍宅，不可言归，向者三身佛，在至信中，世人总有，唯至心迷，不见内性，外觅三身如来，不见至身中有三身佛。汝等听说，令汝等于至身中，见至信有三身佛，此三身佛，从至信生，不从外得。何名清净法身佛？世人性本清净，万法从自性生，思量一切恶事，即生恶行；思量一切善事，即生善行。如是诸法，在自性中，如天常清，日月常明，为浮云盖覆，上明下暗。呼玉风吹云散，上下俱明，万象皆现，世人性常浮游，如比天云。善知识，智如日，慧如月，智慧常明，于外浊净，被妄念浮云盖覆，自性不得明朗。若欲善知识，闻真正法，自除迷妄，内外明彻，于自性中万法皆现，见性之人亦复如是，此名清净法身佛。善知识，自心皈依自性，是皈依真佛。自皈依者，除却自性中不善心、嫉妒心、残取心、无我心、狂妄心、亲人心、慢他心、邪见心、共高心及一切时中不善之行。常自见己过，不说他人好恶，是自皈依。常须向心，普行恭敬，
即是见性通达，更无挚爱，是挚归依。何名圆满报身？譬如一灯，能除千年暗；一智，能灭万年愚。莫失向前，已过不可得；常失于后，念念圆明。自见本性，善恶虽殊，本性无二。无二之性，名为实性。于实性中，不染善恶，此名圆满报身佛。自性起一念恶，灭万劫善因；自性起一念善，得恒沙恶尽。直至无上菩提，念念自见，不失本殿，名为报身。何名千百亿化身？若不失万法，性本如空，一念失量，名为变化。失量恶事，化为地狱；失量善事，化为天堂；毒害化为龙蛇；慈悲化为菩萨；智慧化为上界；愚痴化为下方；智性变化甚多，迷人不能醒觉；念念起恶，常行恶道；回一念善，智慧即生。此名智性化身佛，善知识，法身本具，念念智性智见，即是报身佛。从报身失量，即是化身佛。自悟自修，自信功德，是真归依。皮肉是色身，色身是宅色，不言归依也。但悟自信三身，即时自信佛。无有依，无相送，若能送持，言下令汝集结迷醉，一时消灭。颂曰：迷人修福不修道，只言修福便是道。不施供养福无边，心中三恶原来照。你将修福欲灭罪，后世得福罪还在。但向心中除罪缘，各自信中真忏悔。忽悟大臣真忏悔，除邪行正即无罪。学道常于智性观，即与诸佛同一类。无主为传此顿法，普愿见性同一体。若欲当来密法身，离诸法相心中喜。努力自见莫悠悠，后练忽觉一世修。若悟大乘得见性，前功合掌至心求。师言善知识，终须诵许，依此修行。言下见性，虽去无千里，如常在五边。于此言下不顾，即对面千里，何情远来？珍重好去。一众闻法，迷不开悟，欢喜奉行。